今天来复刻山姆店的那个大麻薯，然后上次评论区也有很多人叫我做。现在来给麻薯做一个好吃的卡士达酱。偷偷来瞄一眼，都长得好胖啊，胖胖的。哇，好大的口气啊！现在来给它挤上万能的卡士达酱。带上几个送给朋友吃去。